你好，这是留日生活，来自日本富山。看，这是什么东西呀？这是蒲公英。今天啊，我们就用蒲公英来做一道料理。蒲公英中含有的营养价值很高，其中包括蒲公英素、蒲公英醇、胆碱以及有机酸和菊糖。除此之外，还含有大量的碳水化合物、蛋白质以及微量元素和维生素。这些在进入身体之后，都能够很好的促进身体的健康。蒲公英最大的食用功效有三个。一是能够防治肿瘤。现在研究发现，蒲公英的叶子具有防治肿瘤的作用，同时还能够更好地提高身体的免疫力。二是能够抗菌。蒲公英的叶子中含有的某些物质啊，对于伤寒杆菌以及金黄色葡萄球菌具有一定的抑制作用。所以说在没事的时候啊，服用一些蒲公英泡水喝，对身体是有好处的。三是能够清热解毒。蒲公英非常适合用在各种热毒疾病方面，其中清肝热的效果非常不错，对于治疗一些由于肝热所引起的严重发红、肿痛的情况，以及多种伤口感染后或者是化脓的疾病治疗，效果也是非常不错的。这蒲公英，这个蒲公英啊，杀菌消毒，尤其现在这个新冠病毒在日本流行的挺厉害的。孩子今天也休息，平时在外边吃不到这样的野生菜，实际上这种野生菜对于消毒杀菌来说，对身体非常有营养。
真香。尝尝尝尝尝尝。不是艾哈？不是。这是什么？尝尝。放点茄子啊，放点肉就好了，鸡蛋嘛。